好的，那我们现在同学我们上课了哈，你好。那我们前面我们是用那个简学运动做例子嘛哈，那我们现在用另外一个用角重量做例子的哈。那我再把那个角重量的公式哈，我再写下来哈。啊，这是我们以前所学的哈，那个角重量几个很重要算符哈，它的公式哈，这是 L 平方 L 阶，然后 L 怎么锥形跟多林 operator 嘛，对，那它作用到 YOM 的话，得到什么样函数哈？对，那利用这个公式，我们就可以得到那个，哦，我们可以得到那个矩阵单元，用矩阵来表示的话是这样，这是等于，对的哈，那这个告诉我们什么？啊，告诉我们就说这是等于 L。对不对哈？那 delta 什么？你们告诉我好不好？对 ，L prime L， 还有呢 ，M prime L。对，这样会对了吧哈？啊，那这就是我们的什么样？我们的矩阵单元啊。那这个呢？这是等于是，那我把它写下来哈。那这是等于。好，那我们得到那个几个基本那个矩阵单元的公式哈，都写了没有？好，你们在学矩阵单元的公式的时候要很注意哈。例如说 L 平方的矩阵对不对哈？我们可以 H 平方可以提出来的哈。你们在学矩阵的时候，你们要定义次序哈。你们做不同的次序的话，哦，就是排列了哈，第一排、第二排，就说第一行、第二行、第三行，对，你所对应的破函数的次序，就影响就怎么样决定你怎么样决定你那个矩阵的形式。你不同的次序的话，你得到矩阵是不一样的。所以你单单所以对那个角动量矩阵，你单单写一个方块的话，这是毫无意义的。你一定要告诉人家怎么样？告诉人家你这一排第一行是代表什么 ？Y 零零，对不对哈？再过来 ，Y 一一 ，Y 一零 ，Y 一负一 ，Y 二二，那以此类推的哈。这边呢是对应的，对哈。我如果这样写，跟这样写。我说是一一一零一负一，我前面上是一负一零一零一一，你这样写的话，我想你们应该知道矩阵一不一样，哇，矩阵完全不一样的，哦，所以你们在写角动量矩阵的时候，你一定要注意，你一定要先定义好这次序，这我讲没有？你一定要定义好这次序，你这矩阵才有意义。好，那我刚已经跟你讲，你这定义的次序不一样啊，你得到矩阵是不一样的，啊，所以你单单写一个矩阵是毫无意义的。清楚我讲意思没有？对哈。所以这次序怎么定，这是任意的，你随你自己的意思。啊，就说这次序我一一一零一负一，或者是一负一一零一一。这是随你的意思，随你自己的，但是你要讲清楚了，哦，你要先讲清楚，你最好就像我这样一样写在上头了，讲清楚吗？所以考试的时候要注意这一点哦，哦，在考试的时候你牵涉到角重量矩阵的话，你一定要把次序怎么样？你要把次序标在上头，清楚没有？对，否则我不算分数哈。啊，因为你这次序不一样的话，你矩阵是完全不一样的。啊，另外角动量一个很就角动量哈，也有一个很重要的特性，就是说不同的 L 之间，不同 L 之间它是没有关系的，也就不同 L 之间怎么样，它的矩阵当然是零的。什么叫不同 L？ 我画一个区域哈，你们看到我画的区域？这一块都是什么？都是 L 等零的。这一块呢是什么样 ？L 等一的。这一块是 L 等于二的。我先写在这边哈，这是 L 等于零 ，L 等于一 ，L 等于二。
这三这方块以外，其他都怎么样？其他都是零。好、哦，就说所以你所以角重量哈，这些算符，就是我们看到那个算符哈，它可以分成一块一块，一个方块一个方块，这是一乘一的矩阵，这是多少？几乘几？三乘三，这是五乘五的矩阵，这样会了吗？好、哦，所以你可以独立来求的。对角重量来说哈 ，L 等于零的 ，L 等于一的 ，L 等于二的，你可以独立怎么样？因为它彼此之间都没关系，所以可以独立怎么样？独立写出来的。这样清楚吗？你好。这样会了哈。你好。那我们现在把 L 平方哈，我们把 L 平方的矩阵，我把它写出来好了。对。你们看哈。这个等于多少？你们告诉我，在这里，都等，这个都是零，对不对哈 ？L 等于零 ，L 等于零嘛，对不对？所以是多少？就是零。对啊，这边 L 是零啊，对对哈，所以是零。我、哦。对对哈，对，那我们再看这一块呢，这个方块，这个 L 等于一的方块呢，其实你看哈，这个方块只有什么不同 ？M 不同，好 ，L 都相同的，那这个跟 M 有没有关系？跟 M 没有关系，所以我们只决定 L， 所以多少？一乘上一加一是多少？二。二 h bar 平方，h bar 提出去的哈，二，对不对哈？所以对角线上的二，对。那我们再看 l 等于二的呢 ？l 等于二多少 ？l 二嘛哈，二加一三嘛哈，二三怎么样？二三得六，六。Okay, 啊，那其他都是零的、啊。Okay, 那这一步有没有问题？好、啊、好。那 LJ 呢？你会做？会不会做 ？LJ 也是很简单，它只有对角线上有。那我们再做一做看好了。都，写了没有？给、okay, 好、啊。好，那我们现在看 LJ 哈 ，LJ 来，我们看零的是多少？零哈，这个呢？这是多少 ？M 嘛，零一零一，一零负一，是不是？对哈。然后这边都是零，因为它只有对角线上才是。你好，在这边我们就很清楚了哈。你如果把这两个对调，把这两个出去对调，对不对？如果是这个出去的话，变成什么？如果是上面这个出去的话，这变成多少？负一零一，是不一样的哈。对，所以这也就是我们一直在跟你们强调哈。对角重量的话，你上面一定要标清楚，你到底是什么样的顺序哈。Okay. 那这个就是二一零负一负二 ，OK， 这是 LJ 的哈。Okay. 有没有问题？啊，这两个都很简单，因为它都对角线的。那我们看下面这个，Legend Operator。啊，就最近的 operator 哈，我们来看哈，给、okay, 哈，这是多少？来，你告诉我这是多少？最近的 operator 在这里，全部都是零，啊 ，L prime 等于零，对，等于零。OK， 那我们看 ，Y 一跟一一的，因为这边有一个 M prime， 这是。这个要 m 加一嘛哈，所以这是零，对哈。OK， 那么看这个，在这个呢，
这是后面，这是零嘛哈，零加一可以跟一怎么样？啊，多少？我们看这个等多少 ？L 等于一嘛哈，这是一加一是一加一，然后乘上二嘛，二乘上一是这边是二嘛，对不对？这边是零嘛？对哈。啊？这样是十二还是这样是十二？怎么样？哪一边是十二？没有，这一边是这边的 prime 吗？ prime 在这里啊，对不对哈？所以这是二，对哈。好，这边L 加一是二嘛哈，二再乘上一嘛，所以这一项是二嘛，但这边 M 是这边 M 是 M 是零嘛 ，M 是零对不对？所以这项零嘛，所以是根号二嘛。对，好，那这边我们才可以，这是零了。让我看这个，这是多少？这是零。这个呢？这是零。这个呢？我们是看这个多少？我们刚才已经在这是二嘛，对对哈，我们看这边 M 等于多少 ？M 是负一，好，那这边好，零对对哈，对哈，哪一个？负一，没有，这边是负一，这边有二啊，哪一个？前面有个二，对对。哪一个 ？M 加一。我看看，对，所以是二。这边是二没有错了，那这边是多少？是零吗？哦，对对对，我写错掉了。我刚根号二哈，因为这边还开根号，我忘漏掉了哈。这边开根号，这个是根号二。OK， 你好。有问题？好。Okay, 好。那我们再看看这个，这是我把答案写出来哈。这是零二啊，这是L等于二的结果哈。你自己可以校对，你自己核对看看的哈。啊，好，这是答案哈。你们自己根据这个公式。根据这个公式，你们核对一下看。OK， OK， 那这一步有没有问题？那我现在问你们哈，我如果让你们求这个，我如果让你们求 LX， 你会不会做？把 LX 的矩阵找出来，会不会做？不用那种方法，我们都用过好几次的啊。会不会？我如果要你们做 LX， 会不会做？你可以利用这个啊，还继续 L Legend Operator 跟 Loan Operator 怎么定义的？这怎么定义的？对不对？所以 L 等于多少？对，二分之一，会了没有？那 L Y 呢？应该自己就会做了吧，啊，好，你要这个我们知道，有了雷景跟动力，我们知道了。你再利用雷景跟动力，你就可以得到怎么样？得到 L S 跟怎么样 ？L S 跟 L Y， 会了吗？可以。我再问一次，应该会了吧？哈 ，OK 哈。那底下哈，底下我要讲一个很重要的那个。很重要的观念哈，也就是说我们在解量子物理的问题了哈，我们再稍微复习一下哈。对，还继续我在讲那个解量子物理问题的时候，我们首先学的是学什么？对，我们是解学了电子物理，还记不记得？我们就可以得到量子化嘛。我另外我后来要讲一个，用什么方法？用 commutation relation， 还记不记得？我们 commutation relation 我们。这是第二种解法，以下我们要讲的是第三种解法，用矩阵，相信什么？这第三种解法哈，我们利用矩阵来解怎么样？利用矩阵来解那个雪丁格 equation，
要是这很重要的观念，说我们先有一个完整集合，我们先有一个完整集合，然后从完整集合里头我们得到海明通来举证，然后我们再把这个举证对角化，就可以得到我们的解。我们来看，我底下我们来看看怎么样得到这个步骤哈。我把刚刚写的第一个哈是解析了 denser equation 解析了 denser equation 是解微分方式，听清楚吗？这是第一个。第二个方法，第二个是什么样 commutation relation 其实最重要是怎么样 legend 跟 dollar 我不会得了这第二种方法我们是利用怎么样，从 commutation relation 从基本的 commutation relation 我们得到怎么样，得到 legend 跟 dollar 我不会得了那从 legend 跟 dollar 我们就可以到量子化然后三个呢，第三就是就利用矩阵，利用矩阵来解所以要记得我们解量子物理问题可以用这三种方法这个就不是解，这就不是解微分方式了用矩阵方法不是解微分方式都抄了OK 来，那底下我们来看一看我们前面我们前面讲的都是算符的运算，算符的运算对不对但我们还牵涉到什么，其实我们以前讲过的波函数或者一个状态可以用什么来表示，我们讲过了，可以用什么表示，也可以用矩阵，但是什么样的矩阵，我们算符的矩阵是方块的嘛就行跟列数目是一样的，以前我们曾经讲过我们可以用什么样的矩阵来表示一个状态，忘掉了是吧，对，都什么样成什么样向量，对，一乘 n 的向量，有了二乘一也可以了，把 n 乘一或一乘 n 看是哪右边还是左边那我们看我们怎么用那我们现在目的就是把两个合并起来，包括算符跟怎么样，算符跟状态我们都合并起来 OK 我们这边有一个状态就有一个状态，就是一个波函数了我们有一个波函数，然后有一个算符作用到这个波函数，变成另外一个怎么样？变成另外一个波函数。在这里，我再重复提醒一次，波函数跟 eigen function 是两回事。我再强调一次波函数是代表这个粒子运动的状态，它不一定，这个状态不一定是 eigen function， 不一定是海明顿的 eigen function， 这样清楚吗？对啊，这一点这个观念要分清楚给我们现在有个状态有一个波函数，然后我们有一个算符，就算符是代表物理量的，物理量的算符作用到这个波函数得到另外一个波函数，等于是改变另外一个，变成另外一个状态了这是某一个状态，然后这个物理量作用到它以后变成另外一个状态，那我们现在要看，因为我们这张是在讲矩阵嘛对不对我们来看用矩阵怎么表示这些，怎么表示这些运算对那我们首先我们知道这是等于可以就说我们这个原先这个状态可以展开成怎么样，因为这是完整集合，我一直在跟你们强调完整集合是这样来的任何一个状态都可以展开成完整集合的怎么样的线性和，这样清楚吗？那这是展开叙述嘛那其实我们刚刚已经讲那那另外呢作用以后的新的产物，就新的状态也可以展开成怎么样，我用另外的系数来表示，因为它已经不同的状态的时候系数不一样了 那以后我们用什么，我以后我们就用什么来表示这状态的，所以 phi 是等于什么样，这是什么表示的，一乘量多少，对，所以这是怎么样 alpha 1 那这是 phi beta 1 beta 2
OK 哈。那我不是一直我不是一直在跟你强调吗？你写一个举证的话，必须要先知道什么？先知道这个完整集合。所以我们这样写其实表示什么？表示什么意思？表示这意思。这个系数乘上它，加上这系数乘上它，这样这系数乘上它，这样加起来，这样会的吗？啊，知道这个表示的意思的哈。所以如果你不晓得这个的话，这个有没有意义？这是没有意义的，这样清楚吗？好，你要知道这个，先确定好这个完整集合以后，你这系数才有意义的，这数目呢，你这数目才有意义的。好 ，OK。那我们知道这数目都代表怎么样？代表这个展开数前面的系数。对，那我们来看这个关系，这个关系是告诉我们什么？可以哈。好。啊，所以这系数是这样取的哈，这不用再有证明了吧？啊，你把这展开式哈，你左边乘上一个，啊，或者我再重新做一次好了。就左边哈，那个 y u， 你好，我们只要要知道这个系数的话，我们就做这积分，这样会吗？好，我们就得到这个系数，啊，所以这阿尔法这系数是阿尔法 n 等于这积分，这样会了吧哈 ？OK， 哦，那我们来看哈另外一个贝塔哈，我们来看这个，就这个，好，这是 y 嘛，对的，然后。A 乘上那个 ，OK。对不对哈？对，那这是等于，我们先作用到它了哈。那这是等于是 A， 来，我们看这是什么？这等于什么哈？我们这是，我对不起，我这样写好了，对不对哈？是等于这个嘛哈？ OK，这，对不对？好，那我们看这个，乘进去，我们把这等式 y u m， 然后 a， 好，你们看是不是这样子？对不对？好，那我们再看哈，等于 summation n， 对不对？好 ，alpha n。U， OK， 有问题？那你们知道这是什么？这是什么 ？A 的什么 ？A 的矩阵单元，对不对？哦，所以这是等于是不是这样子 ？OK。我们可以把它写过来了，这可以等于什么？有没有问题？那你如果把这个展开式，你把这个展开式带到这边来，你会得到什么结论？对，贝塔怎么样？贝塔 m。所以这个式子告诉我们什么意思呢？告诉我们这个等于多少？贝塔 m， 对不对？所以这你看哈，所以我们这样写哈，我们这个符号这等式是不是等于这个？那我们如果把它写成矩阵的话，啊，我们说这个用矩阵来表述的话，刚好是什么叫贝塔一、贝塔二、贝塔三，这是 y 嘛哈，等于什么？贝塔在这里。啊，这 y 等于这个，对不对哈？它等于什么 ？a 刚好等于什么呀 ？a 矩阵 a 一一 ，a 一二 ，a 一三，二一，刚好是这样子，对不对？所以你看哈，我们的状态跟 operator 这算符嘛，对不对哈？算符跟状态之间也可以怎么样？等于是要怎么样？
等于也是举证相成啊。好，所以到这边我们讲两个，算符跟算符相成也是举证相成，算符跟怎么样状态也是怎么样，也是举证相成。OK， 到这一步有没有问题 ？OK 哈。好，那我们来看一看哈。以后呢，其实我们也可以用积分，用那个矩阵来表示积分呢、啊。我们也可以用矩阵来表示积分。好，那我们看怎么做哈。我们看怎么样用矩阵来表示积分哈。啊，我们这边有两个怎么样？两个剖函数的积分。那我们知道这是等于什么？这是等于。对不对？啊，这是两个函数积分嘛，哈。那我们这是等于什么？这等于什么？等于对 summation n， 然后啊，对不起 ，alpha。alpha n u。对不对？我们取共轭复数嘛哈，然后再过来 ，m， 是不是这样子 ？OK， 好，要这边要注意哈，我这边这三门型跟三门是不同的，所以要用不同符号哈。对，所以这个是等于三门型 n。summation m alpha n， 然后 beta m， 是不是？啊，那你们这是什么 ？delta， 是不是？所以这变成什么？变成 summation n， 然后 alpha n。那你看这是等于什么？等于这个，我把矩阵写在这下，等于这个。这样知道规则了吗？啊，知道规则了没有？左边这个是什么样的矩阵？左边是这个，是这个矩阵，啊？一乘上 n， 然后这 n 乘上一了，对。那不过不要这边要怎么样？共轭复数，这边要取共轭复数，这个不要忘了，因为以前你们学长在考试的时候，常常把这共轭复数忘掉哈。要注意哈，左边这边，你这矩阵是有共轭复数的，讲清楚吗？好，这是一乘 n， 然后共轭复数，这边是 n 乘一，给。Okay， 那乘出来是什么样矩阵？对，变成数目的意思。一乘一的矩阵就是数目，这样可以了吧？哈，要记住哈，一乘一的矩阵就是数目。OK， 这样可以了吗？所以你看哈，我们做积分的话，有没有真正做积分？没有，我们只要算怎么样？我们只要算矩阵相乘就可以了，这样可以了吗？所以我们只会用到什么？我们只会用到什么？用到完整集合而已。好，我们的前提就是一个完整集合，这样会吧哈？我们有个前提是完整集合，然后我们就得到怎么样？得到这些的，这样会吧哈？所以我们这边只要知道系数就可以了。OK， 哈。然后下一节课我就开始讲怎么样用矩阵方法来解量子物理的问题。要注意哈。这是以后你们以后做读研究所的时候哈，读研究所有两种，一种是做实验的研究，一种是做理论的研究了。做理论的研究的话，你们以后解量子物理问题都是怎么样？都是用我们明天我们下一次要讲的那个方法了。OK， 好。